露营车、床车怎么选？什么功能最重要？宿营车选购避坑攻略。我们选购改装宿营车和床车最重要的功能是什么呢？有几度电？有多大的水？有没有大冰箱、大洗衣机？其实我认为这些都不重要，而最重要的功能啊，你往往忽略掉了。今天我就分享一下我这么多年旅行生活最重要的几项配备，看看你是不是忘掉了。不管是宿营车还是大床车，首先你得有一张舒服的大床，这是最重要的事情，比其他一切重要。而且要记住一点，你的车想几个人去旅行，你就要有住下几个人舒服的大床。我们的宿营车呀，受空间所限，这个床可能需要折叠变换来实现，但一定切记不要太复杂，最起码在10几20秒、半分钟之内就可以变换完。而且要记住这个变换呢，功能不要和其他空间重叠太多，尤其是和厕所功能。不要说你床一铺上了，你的厕所就没法用了，便携马桶都用不了了，那是很耽误事儿的，也是很难受的。第二个重点呢，你的车上一定要有起居的空间。我经常说这个起居空间，很多人不太理解，就是说你可以在车内生活、吃饭呢、用电脑啊、看书、发呆啊。为什么一定要用在车内呢？因为很多时候刮风下雨，我们没法在车外活动，在车内有个起居的空间，才是这种宿营车和床车最方便的地方，也是它区别于小轿车 SUV 床车最大的关键点。讲到这个起居空间呢，同样提醒一点，你想几个人旅行，这个起居空间就要容纳下几个人。例如你一家3口去旅行，这个起居空间一家3口能容纳下吗？那我在这吃饭或者我在这剪辑视频的时候，我的媳妇要在哪儿呢？我的孩子要在哪儿呢？难道在空间重叠的情况下，他只能下车去溜达吗？这绝对不行。所以呀，不管你选购什么车型，一定带上跟你一起旅行的人，你实际上车试一试，看看这个起居的空间可以带下几个人，是不是舒服，能不能长时间的待在车里。如果做不到啊，这台车设计的没有任何价值。而且你还要注意一点，就是在有人睡觉的时候，你的起居空间能不能实现？例如你的媳妇想睡懒觉，此时此刻这个空间是一个床的状态，那你不能给她喊起来让她出去，或者是你去出去，两个人总要有共同的一个休闲生活空间。第三点要提醒大家，一定要有一个好用的车边帐。咱都宿营车、MPV 或者轻客大床车了，这个东西啊就别对付了，别用各种遮阳棚、又天幕、又什么广告棚子去搭，它的使用率真的是非常高的。床车、宿营车空间都不大，很多时候我们需要在下面拓展一个活动空间，而这个车边帐此时就起了作用。它不仅仅能遮风挡雨，它配合小布屋啊，给了我一个6平米的车外空间。谈到这个车边帐啊，你还要注意，在你的公告上有没有这个车边帐的配备，它是不是合法的，是不是算你自己改装的。提到这个公告啊，就得最后再说一说床车、宿营车最重要的一个点，就是有个合法合规的公告。你不要以为叫宿营车就可以随便改装，你一定去核对一下你的那个宿营车公告，所有的改装项目是不是在上面都有，与照片一致不一致。很多厂啊，其实买一个公告在里面瞎改，你上牌的时候呢，可能想尽各种办法，什么黄牛啊，怎么等地上牌之类的。我们买宿营车和成品的大床车是为了什么呢？不是为了这一合法手续吗？而失去了它，这台车又有什么意义呢？希望大家在选购这种宿营车或者 MPV 轻客大床车的时候啊，不要再去关注几度水、几度电、有没有冰箱、电视、大沙发了。很多事情啊，比那些重要多了。不要再干丢了西瓜捡芝麻的事儿。希望本期的分享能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希望大家在选购宿营车和大床车的路上啊，尽量少踩坑。也希望大家投币点赞，一键3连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散会。